朝鲜的前世今生七。五世纪末，高句丽进入了全盛时期，开始称霸朝鲜半岛。为了对抗高句丽的欺凌，百济盖鲁王派信使游说中原的北魏王朝，请求一起讨伐高句丽。但北魏正忙着和南朝刘宋打仗，没有精力向高句丽发动战争，于是派了使者以宗主国的身份斥责高句丽长寿王。长寿王气急败坏，决定报复百济。百济毕竟也是朝鲜半岛的强国，而且百济盖鲁王一直和倭国眉来眼去。师兄，林之涛眉来眼去真好累哦，还是不要脸了啦。每一招刺出去都要眉来眼去的，的确很伤神。哎，不如我们改练情意绵绵刀。情意绵绵刀啊，我怕你把持不住。百济不断把从中原学到的先进技术传到倭国，换取倭国对百济在人力和物力上的支持。高句丽长寿王决定招募间谍，暗中破坏百济。有个不务正业的和尚叫道林，抓到了这个机会。道林和尚跑到百济，自称被长寿王迫害。百济盖鲁王非常喜欢围棋，而道林恰恰是个围棋高手，两人相见恨晚。得到盖鲁王的宠幸，道林不断怂恿盖鲁王挪用大量军费修建宫殿、城池和陵墓，唆使盖鲁王迫害贤才、任用小人，导致百济迅速衰败。时机成熟了，474年，高句丽长寿王大举入侵百济，百济国内空虚，倭国又太远了，盖鲁王不得不向新罗求救。新罗为了自身利益答应出兵，可救兵还没赶到，百济王国汉城已被攻陷，盖鲁王也被杀了，具有战略意义的汉江流域被高句丽抢走了，百济被迫迁都雄津。击破百济后，长寿王继续进攻新罗，新罗和百济这时候只能抱团取暖，建立同盟对抗高句丽。518年，高句丽安赞王继位，王室内斗进入了白热化。531年，安赞王被刺杀，安远王继位，但王位继承权的斗争没有因此而结束。14年后，安远王死了，8岁的杨远王登基，外戚贵族也加入了争夺王位的斗争，国内一片混乱。一直被百济和高句丽轮流欺负的新罗，终于利用这段时间成功实现了屌丝逆袭。经过法兴王、真兴王两代君主的努力，新罗逐渐完善了政治制度，国家权力由贵族议政的和白制转向中央集权制，立佛教为国教来加强王权思想，并吞并了迦叶部落，占领洛东江流域。551年，百济联合新罗进攻高句丽，夺回了汉江下游地区。新罗虽然参与了战斗，却出力最少。等百济和高句丽斗得两败俱伤后，新罗偷袭了自己的盟友百济。百济圣王被激怒了，自己付出巨大代价收服的地盘被新罗轻而易举地占有了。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，孰能忍，婶儿不能忍。于是第二年，百济圣王发兵新罗，却中了新罗的埋伏，被乱兵杀死。最终新罗占有了汉江流域，领土扩张到了黄海，打通了新罗和中原交流的海路，也成为了新罗后来的救命稻草。因为正是这条通路，使新罗在以后的日子里能紧抱唐朝的大腿，避免了被百济和高句丽灭国。581年农历2月，中原最后一个少数民族政权被隋王朝取代。隋文帝杨坚登基后，立刻恢复汉姓，大力推行汉化，然后挥军南下讨伐南朝的陈国。高句丽慌了，他之所以能够在五胡乱华和南北朝时期崛起，就是因为中原王朝的分裂。因此在隋朝统一中原时，高句丽很不光彩地勾结陈国和突厥组成反隋大联盟。可惜陈后主陈叔宝是个颇有文艺气息的富二代，每日写诗喝酒开派对，隋朝大军很快就灭掉了陈国。高句丽担心被牵连，
积极备战，并多次小规模袭击隋朝边境。隋文帝非常不满，下诏书威胁高句丽平原王，准备随时灭掉高句丽。平原王接到诏书后竟然吓出了病，正准备上书请罪就病死了。高句丽阴阳王继位，马上费尽心思讨好大隋，并接受了隋文帝的册封。598年阴阳王原形毕露，突袭辽东，隋文帝被反复无常的阴阳王激怒了，调动30万大军讨伐高句丽。进去过程中正好遇上雨季，道路难行，导致粮草供应不上，同时水军在海上遭遇大风，翻了不少船。但阴阳王高远被隋军的气势吓住了，上表谢罪，自称辽东粪土尘缘，就是贬低自己是居住在辽东的像粪土一样的大臣高远。隋文帝也察觉到处理高句丽并不容易，就退兵了。604年，隋炀帝杨广登上了皇位，雄心壮志的杨广不断开疆扩土，先后大破契丹，攻灭吐谷浑，征服琉球，大隋朝空前强大，四海臣服。607年，隋炀帝北巡到突厥，突厥启明可汗亲自为杨广营地除草，本来是很愉快的，但杨广遇到了高句丽使者，高句丽不去朝拜大隋，却暗中勾结突厥，杨广很是生气，告诫使者，高句丽曾经是箕子的封地，汉朝、晋朝的郡县，命令使者转告高句丽阴阳王立即来朝见。阴阳王知道后很是害怕，迟迟不来。611年，隋炀帝杨广以高句丽不遵守君臣之礼为由，下诏讨伐高句丽。杨广虽然算得上是雄才大略的一代帝王，但个性过于偏执和高傲，为了凸显大国风范，他命令将领如果高句丽投降就停止进攻。可是高句丽最擅长和中原王朝玩弄挑衅、战败、投降、毁约再挑衅的把戏。果然在隋军攻打辽东城时，每当城池快要被攻陷，城中的高句丽人就开始请降，隋军将领不得不停止攻城，等城中的高句丽军做好了准备再次抵抗，隋军重新进攻。这种情况重复了很多次，隋炀帝还是执迷不悟，僵持了1个多月，隋军依然没有攻下辽东城，却损失惨重，士气衰落。更糟的是，隋军另外2条战线的军队也遭遇惨败，隋炀帝第一次东征惨淡收尾，隋王朝元气大伤。613年，隋炀帝再次御驾亲征，这次隋炀帝吸取上次教训，不再理会高句丽假投降的伎俩，昼夜不停地攻打辽东城。正当辽东城岌岌可危时，都运粮草的杨玄感在黎阳造反，并攻打东都洛阳。隋炀帝还算镇定，偷偷撤军，但是军资和器械通通丢掉了。614年，隋炀帝第三次征讨高句丽，大将军莱忽尔在毕舍城大败高句丽，准备进攻平壤，彻底摧毁高句丽。绝望的高句丽阴阳王再次使用投降这个家传绝技，自负的杨广信以为真，班师还朝。结果阴阳王再次毁约，不去朝拜隋炀帝，也不释放隋朝俘虏。隋炀帝三征高句丽，点燃了大隋灭亡的导火索。为了讨伐高句丽，隋炀帝不仅大量征用青年劳役，而且过度征收百姓赋税，导致农民起义频频爆发，各路反王纷纷割据一方，唐国公李渊浑水摸鱼，笑到了最后。618年建立大唐，624年统一全国，中原王朝再次崛起。唐朝建立后，高句丽容留王当政，为了缓和与中原的紧张关系，多次派遣使者到大唐朝贡，积极与大唐修好。同样，唐高祖因为王朝刚刚建立，对高句丽采取安抚政策，册封容留王为上柱国，双方表面和和气气，但谁都明白最后的战争不会太远了。